在乌克兰的鼓动下，格鲁吉亚考虑开辟对俄军的第二战场，这一举措很可能会对俄乌冲突造成重大影响。观众朋友、网友朋友，大家好，我是付天少。对于俄罗斯在乌克兰发起特别军事行动的看法，目前各方存在着比较大的争议。但是，普京基于维护在乌克兰的俄罗斯族的利益，应该是一个公认的动机之一。普京选择采取军事行动，还有一个重要的原因，就是俄军曾经在格鲁吉亚获得过一次成功。2008年，俄罗斯通过一场有限的军事行动，成功地将格鲁吉亚肢解。到现在，来自格鲁吉亚的志愿军人都在乌克兰参加战斗，而乌克兰也在极力地拉拢格鲁吉亚，尽快开辟第二战场。在乌克兰军队从哈尔科夫方向发起反击之后，格鲁吉亚似乎对采取军事行动更加有兴趣了。据俄罗斯卫星通讯社报道，格鲁吉亚的执政党格鲁吉亚梦想党的主席伊拉克利科巴西泽在格鲁吉亚电视台第一频道上称，格鲁吉亚当局在基辅呼吁对俄开辟第二战线的问题上，准备举行全民投票，以了解民众对这个问题的立场。你可以理解为，格鲁吉亚想对俄罗斯开战，但是先要经过一个全民投票的流程。如果民众同意付出牺牲，以维护国家统一，那么格鲁吉亚政府是否就会同意乌克兰官方所提的建议，以乌军一起在两个方面与俄军展开对决呢？科巴西泽透露到，一些乌克兰的高级官员此前曾经多次向格鲁吉亚指出，开辟针对俄罗斯的第二条战线是多么的合乎他们的愿望，因为乌东顿巴斯地区的情况与格鲁吉亚的南奥塞梯和阿布哈兹几乎一样。此前，格鲁吉亚当局的代表表示，他们不打算加入西方国家，因为俄军在乌克兰所采取的特别军事行动而对俄罗斯实施的制裁，更不要说发动一场新的统一战争了。乌克兰的议员认为，第比利斯现在有一个独特的机会，夺回阿布哈兹和南奥塞梯的领土。南奥塞梯今年3月宣布计划与俄罗斯统一，也让格鲁吉亚进一步陷入焦虑。虽然有消息称格鲁吉亚军队向南奥塞梯方向有异动，但是还看不到格鲁吉亚马上就要采取军事行动的迹象。但是不可否认，一场更大的危机在该地区酝酿。随着乌克兰军队成功地进行了一次反攻，俄罗斯军队未能表现出强大的战斗力和战斗意志，俄军的威慑力也正在大打折扣。所以，俄军的此次大范围的被动撤离造成的影响可能远远超出俄乌冲突战场。在俄罗斯国内，20名代表签署了俄罗斯地方代表的请愿书，要求普京辞职。俄罗斯电视媒体上的专家们也开始公开讨论俄军的失利，要求军方承担责任。之后，俄罗斯还面临着是否进行战争动员的难题。如果不进行战争动员，就不可能大量征兵。由于俄军在乌克兰的兵力不足，很难通过军事手段让乌克兰屈服，而一旦进行战争动员，就有可能会引发较大的反战浪潮。日前，在阿塞拜疆和亚美尼亚之间也再度爆发了战火。在土耳其支持下的阿塞拜疆看准时机发动军事行动，也可能会进一步打击俄罗斯的领导力。在中亚地区，俄罗斯如何与传统势力范围内的国家搞好关系，影响也很大。哈萨克斯坦已经走上了更加独立自主的道路，其他国家恐怕也会有样学样。总体来看，俄罗斯军队在乌克兰战场上如果打得很顺利，那么还好；如果一旦出现不利的局面，或者无力战胜乌克兰军队，那么普京所面临的压力可能会变得非常大。因为在俄罗斯的势力范围内，各种危机的发生实在是太多了。因此，普京如何处理好这些国内外的危机，是需要拿出高度智慧的。好，今天的评述就到这里，谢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期再见。